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红烧的频道，我是红烧。我现在的头发有点翘翘，因为刚去运动完，刚洗过澡，那就不要太在意咯。那今天呢，我主要是想要来拍一个新的主题。虽然说每日发片是有很多可以拍的东西，像陀螺啊或游戏电动那类的，可是我认为说只有这些，我觉得说好像有时候觉得会有没有很新鲜呐。你们就是虽然说我可以有一些新的主题，只是说。但是没有拍新的东西，终究还是有一些还是会，你们还是会觉得不新鲜，因为都是陀螺或者说2DS 这些东西在围绕，所以我常常会想一些新的东西、新的主题来那个跟你们来拍给你们这样子。那我今天要拍的也是一样是新的主题，然后开场白就不多讲了。我今天要拍的呢，应该说今天要拍的比较特别一点点，因为这个东西。比较不像是我这年纪会玩的。那各位，虽然说你们是不知道我年纪啊，可是你们看我这脸就知道，我应该是不会继续玩这种东西了。那我就会讲一下吧。今天呢，我主要是要拍一个叫做假面骑士的东西。假面骑士呢，其实在日本来讲年龄层是非常低的，很多小孩都很喜欢。那各位应该都有听过假面骑士吧？因为这个东西是。比较偏小孩，所以没听过可能也算 OK。不过我觉得说大家应该都听过啦。我今天要拍的主要就是这个啦。那我刚刚拿的这个，其实如果有比较对假面骑士比较熟的，就知道这个东西是大概是2010几年，2014还2015那时候推出。不对，可以再更早，就是。凯五那一代，凯五对平成骑士的凯五，我今天要拍的就是凯五。那这个就是凯五里面所登场的锁头，而这个锁头呢，我现在介绍一下，这个就是骑士锁头，就是通常以他们卡通的解释来讲，这是比较就是我接下来讲一些比较特别的话，就是小孩子弄来说，就是说这个呢，大概就是封印那个这个桃太郎吗？这个封印桃太郎的，那我会有这个锁头，其实是之前在日本那边，大概是很久以前的事了。很久以前我有去过日本的时候，就在街头扭了一个蛋，没错，就在街头。那个扭蛋呢，其实街头就有在卖了啦，因为还蛮便宜的，所以我就扭了一次，就扭到这个。另外一个的话呢，这个就是我们的 Kiva 吧。KIVA Kiva 这样 ，Kiva 的锁头一样，就跟刚刚的说法是一样，就是它是封印我们的 Kiva 的骑士，它也是平成的这样。然后还蛮帅，就是它这个扭蛋的话呢，虽然不知道现在应该是没有在卖了，一定没有了，因为现在已经没有在流行开五这种东西，已经开五的东西就算绝版了吧。只是说里面的东西。它呢，不管哪一代，应该说扭蛋都有分，看你虽然扭到同样是这个 Kiva 的锁头，但是你打开来有可能会扭到亮面的这种，或者说我记得我曾经扭到一个发光不见了，我扭到一个就是说，当你把它装进腰带的时候，它这边发光，这边会发光，然后发生效，就很像是你在玩具专柜买到的那种，比较特别。那因为是扭蛋版，我来说一下，基本上呢，扭蛋。各位不知道有没有听过所谓食丸这个东西？食丸呢，基本上就是大概就所谓的扭蛋，因为大家都很喜欢去扭蛋嘛。那基本上这种锁头有分成两种，一种就是下面有这个开关的，这个是香蕉锁头，下面有开关的这个，就是打开，这没电了，就是你这下面可以打开，可是如果是扭蛋版的话呢，下面那边是不会有任何东西的。那要怎么样就来让它发生效呢？不管是扭蛋食玩版还是那个普通的玩具专柜版，基本上后面都会有这个按钮。可是以这个玩具专柜版的话，我拿一个比较好的配片吧，像这样嘛，先打开嘛，这是哈密瓜的然后。如果说你按这边，各位这边看到有绿色，这边有个按钮，对，这边有绿色，没办法调，好，没关系，这样子，然后再来，这个就是他们召唤那个怪物嘛，那个这卡通都有，对，大概就是这个音效。那如果打开来会变成
我实在不懂要怎么用 Ulos 好，那可是呢，如果说是扭蛋，像这个扭蛋版，按这个它并不会像刚刚音效一样，而是那一般的扭蛋版，一般的专柜版的基本上是这样，启动这个。可是如果说是扭蛋版的话，开始是不会有任何音效的，这就是扭蛋比较差的地方。那要怎么样变身呢？基本上就是，就算你没有腰带也做得到。那是我因为扭到没有发光，所以就纯粹是亮面这样而已。然后要放招的时候就再来一次就会回到。那这边就让你们听一下这个锁头说第二招。哦，好，那再大绝招应该有吧？对，那各位应该知道锁头的话。必杀的话，最多就只有这3种招，剩下的不管你按多少次，或者说用多少次，都是一样的音效，都是，不对，应该说你用3次以上的话，就是那个大绝招第3招的音效。这样，那我现在就测试给你们看一下，因为我这边是有一个腰带啊，对，这个腰带还就可以像这样子，透过2边这样把它拆下来，可以这样。这个呢是巴龙的面板，那因为我这个香蕉的这个已经没电了，所以我就先不用这个。那我们先用这个好了。各位知道这个吗？这个也是扭蛋版的，各位仔细看一下，因为如果是真正的，我记得这后面好像是透明的吧？这也是扭蛋10玩的。然后我不知道真正的是不是这样，这是扭蛋版，打开像这样。对，然后 ELS 就是 Energy Lock Shield， 就是能量锁头。那普通的锁头这边就只会有。LS Lock Shield 也就是锁头而已，这个加1的意思就是能量，加的能量这种意思。那这边音效的话，我直接装上去给你们看。今天就先测试2个，一个是这个，然后再来另外一个就是这个 Kiva 的，刚刚没有测试到音效。首先，如果想要启动的话，首先我们就先打开腰带后面，因为这个我买的是2手，所以就不要太在意。现在这是插的状态，把它打到开。这样子就可以启动它了。那我因为要测试给你们看，我就不把它的袋子装上去了。袋子就像这样。好，那我现在首先就第一个就先把 Kiva 拿出来。我能启动它是因为我在打开它的时候，我手里面的这边这个肉直接按下去，所以就可以达到那种效果。这个插上去没有音效。有的10弯扭蛋的没有，那这个音效主要是腰带自己的，然后再来就这样，像切水果一样没有亮面，像这样。我昨天是第1招，好，那再重来一次。第2招，最后一招，这就是在 Kiva 里面出现的那3只怪物，我不知道。好，这就大概是 Kiva 的锁头3招，把它拆下来。再来第2个要测试的就是我们的蜜桃能量，一样，这个比较特别，这是从旁边按才会开，像这样，一样没有亮，插上去一样是没有的，你插好就是像这样。这样自己手动哦。再来一次。
哎，这是不是没电了 ？OK， 有了。看这样也有没有亮？第一招。对，就是把这个装到凯鲁的腰带，就是另外把它插到这边，然后另外普通手头放这边。对，那我们再听到第二招。哇，好凶！OK， 那大概。因为能量锁头只有这2招，所以只有这2个。好，那要解除变身的话，就这样子，把它合起来，然后，这个没了。好，这样子大概就是这个一个腰带加上这2个锁头的音效简介。那之后的话，只要这部片有按到赞，我就会在。不需要按赞，没有关系。其实我并没有像其他的频道一样强迫你们必须按赞做什么的。其实我认为说喜不喜欢本影片是个人自己的感觉啊，也不一定说非得要按赞不可的。其实因为如果说真的非得要你们按赞，就好像是说你们一定要喜欢我的影片才会有新的影片，那样有点像是反倒觉得说我觉得有点强迫性，我觉得那不太好，所以我不会要求你们按赞做什么。即便说我的影片会有按 bad 的这种的，其实我也觉得说这个都是见仁见智啊。毕竟大家喜不喜欢我的影片，其实我也没会默默接受，而且我也会去检讨说为什么你们会帮我。有可能有的人是酸民，就会自己把它这样子按 bad， 可是有的人呢是真的觉得我的影片拍的不是很好，觉得我的影片不是很优秀，不是很棒，所以才会这样子。那这个我就没关系啊，因为毕竟如果说真的是有意的话，那我也觉得说可能是我自己真的出错了，所以才会这样，才会导致你们按 bad， 所以我也会去改进这部分的问题。那不论有没有按赞呢，基本上今天的每日发品就是这个。然后我大概想到以后每天暑假要做什么，就是基本上呢，要是如果时间充裕的话，我大概每天的12点，现在就差不多快12点了，差不多现在像现在这个样子，像现在这样子快12点的时候，我应该会发一部片。那要是然后每天晚上的傍晚6点，我不定时会发片，因为如果说真的有其他题材的话，也可以顺便在那个时间拍给你们。那每天就可能会像这样子重复，12点应该都会有一部片啦，应该是，因为我常常没有太多时间。那12点如果没有发片的话呢，那大概就是晚上6点一定会发片。那晚上6点那个时间有发片的话，可能晚上6点到9点还会再有一部片，也不确定，也不一定啦。不论是平台的假日，大概都是照这个循环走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大概就先到这里结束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再按赞、订阅并且分享。如果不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其实也没有关系，我并不会强迫哦。那每天出片大概就是像刚刚说的那样子，12点发片，6点不定时。如果说12点没发片，6点一定会有一部片。然后6点，要是如果6点才发片的话，6点到9点可能还会有一部片哦。那如果想要锁定的话，请一定要打开我的小铃铛。那我是红修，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